的这个假设你答案哦，来不及记的话，你也可以到云端白板。我们这个王者云端白板，白板上面的话哈，但因为这边白板写不下，而且我觉得不好写，所以我干脆写在云端上，给它取一个名称叫云端白板，好。然后呢，这边就有个答案了，也就是你之前的做的公式哦，如果来不及记的话，哈，你可以从这边做得到参考。这个是 REPT，有没有？然后这个是我刚刚打的啊，那特别注意啊，同学最容易发生的问题就是啊，那个规则，尤其是什么地方加 and，什么这地方加双引号，好像还不太熟悉。那慢慢你要习惯了，习惯的话你会变很自然的，有点像你要叙述一个讲个话一样，很流畅的就把它讲出来，就马上可以把结果给做出来了。哦，所以这个是要一些训练的。OK，哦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。接下来看就是，如果我今天的需求是希望把什么，把刚刚的这个 test 哈，再进化成，因为如果每天都要做一次的话，那其实我应该什么，可以再复制工作表，把它变成什么，变成按钮，那按钮的话呢哈，我只要什么，按一下这个按钮，它就清除了，手机清除，好，然后如果再按一个按钮。手机又继续串接，如果前面资料变更了哈，那我又啊这边资料又变更了，那我又可以什么串接，它就马上又串一个新的。那这样的话呢哈，如果资料变更了，那没关系，按一下，那我就事情就搞定了，你就不用重来了嘛，对不对？不用再想说哎这公司要怎么再打一遍的事情，哦，也就是说很多重复性的事情是可以怎么样用所谓的。聚集哈，可以把它怎么样？可以把它做一个这个资料的串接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地方该怎么做。所以我这边 demo 给各位看啊。所以待会的话，学习如何怎么样把这两个按钮做出来的方法啊，怎么做？那首先的话，我们按部就班来看啊。第一个哦，我把这些重来过哈。这个假设了哈，是没有的。我恢复跟各位一样哈，没有嘛。一，请你一样再复制工作表。好，Ctrl 键按住，拖拉。二的话呢，把这边改一个名称啊，也许把它改成叫聚集好了哈。好，然后按个 Enter 哈，聚集啊，它变成聚哈，OK 好，聚集 OK 哈。那其实为什么叫聚集啊？就会百思不得其解，因为中文里面很少什么聚加一个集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哈，你们不知道它怎么来的。那实际上就是简单白话讲就是什么？他帮你录下来的程式而已啦，哦，啊，其实背后就 VBA，大概是这样的意思哈。那它英文意思叫 macro 啦，macro 翻成聚集，这什么啊？反正你们自己再想想看。我是觉得很多地方翻译都怪怪的，哦，里面感觉好像比较没有，就是太多的文学素养的人翻的吧？好像，好，你们可以再把它翻的比较文雅一点哈。现在怎么翻比较好？好，想想看，好了，好，OK 哈。因为大部分哦，会程式的人好像都不太会文学，会文学的人都不太会写程式，哦，对，好，OK，所以两者之间好像没有必然关系，但其实慢慢可以画上等号，如果可以把它画上等号，那绝对是有新闻价值的，OK，哈，有话题性的。就之前联合报会来找我，会来采访我，我觉得，哎，他可能是希望看到一个有话题性的人，哦，哎。文学博士毕业之后，却跑去写程式，却完全八竿子打不着的行业哈，哎，而且还没有因为这样子表现得很差，还反而表现得还算不错了，OK 哈，因为 Google 很容易 Google 到我，而且我教的学生哦，我现在总数其实我也超过我的想象，像这学期哈，在台师大，在东吴都有开课。而且哦，在东吴开课哦，选修课，我发现我已经快破百了。我想说，哇，这学这东西怎么会这么的有学习的市场？我觉得蛮奇怪的。可能慢慢大家有认知，学程式好像是应该是慢慢是必要的。OK，好，所以哎，需求感觉它人数变多了哈。而且可能我至少我的表达方式啦哈，应该是算是清楚的。OK，至少是。大家比较听得懂的一种叙述方式，啊，好，所以啊，这也算是我们的特点啊，所以我们有我们的弱点，你要把它补强，那我们的长处你可以把它保留，
如果两者结合在一起，我想你将来应该在就业市场上面会非常被需要的，哦，除非你将来不会走向就业，可能你对你可能就是爸妈还可以养你的话，哎，总不可能养到老吧，啃老族嘛，哦，而且说真的，你其实有时候就业不只是说你只是想要赚钱，有时候只是成就，你至少你会有个成就动机吧，你至少你要有一个你将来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的那种这种动力吧，对不对？你不是说你只是单单我想要赚钱，如果你想要赚钱的话，那方法很多 ，OK， 那你就不用念大学了嘛，哦，你就是会有一个理想，会有个想法，对不对？而且可以靠自己的力量啊，不一定要靠别人，靠父母亲吧。而且哪一天你还可以因为靠自己哦，还可以存一些钱，可以完成自己的理想，甚至你还可以环游世界，到处旅行，其实感觉还蛮好，自我实践嘛。人生总不是说只是单单只是填饱肚子这么一回事而已，还有很多是填饱肚子以外的事情呢。OK， 是很多很多的理想，很多很多的跟着梦想吧。OK 哈，那当然你年轻的时候你会想很多啊，但有时候很多人哦，出了社会之后呢，慢慢就不敢想了，因为回到现实面，感觉好像理想跟现实落差很大。为什么？因为感觉，为什么我出了社会啊，这社会怎么好像感觉格格不入？我好像是不是哪里少了什么东西？那我现在就告诉各位，就是说，如果你真的要被需要哈，那你要知道，职场上面最需要哪些这个专业，哪些技能？如果你在毕业之前你都准备好，说真的，你绝对会是非常受欢迎的，哦，而且呢，你的薪资哈，哦，绝对也不会太差。OK 哈，哦，那当然这只是跟各位讲，因为你们离毕业还有一段距离啊，但是其实哦，转眼间还蛮快的，因为你们学长姐感觉好像我昨天好像才觉得他们好像才刚进来，怎么马上就毕业了？哎，其实还蛮快的哈，哦，就像那个锦城好像现在大三了吧，感觉好像昨天你才大一耶，夸张。哎，一直因为那种那时空的错乱嘛，有时候哎觉得奇怪，怎么一眨眼你就已经大三了 ？OK 哈，哦，这个时间其实还蛮快的，不是说今天好像，所以这个其实就好像说我怎么突然变老了。对，我前一阵我不是也跟各位一样是大学生，对，研究生，怎么现在突然就站在这里了？然后突然感觉已经是年快过半百的一个欧吉上了嘛，是不是？唉，也是，那也要快乐还是？不过我觉得哈，常保一颗赤子之心啊，随时都在学习。OK， 我觉得我不断也在学习啦，不只是说我好像我都会了，其实不是哦，我其实很多都不会。我还是要跟很多人再学习 ，OK 哈，所以这个也许心态上面的啦。所以待会的话，第一个哈，我们要做的第一特别注意哦，录制句集怎么做？一，请你把这个复制一个；二的话呢，请你把这个开发人员打开。那这个开发人员标签不是本来就存在的哦，预设是没有的。那怎么把它打开？一，请你点选上面这个箭头，啊。二的话呢？其他命令会出现制定功能区，其他命令制定功能区，请你把开发人员本来没打勾，你就把它打勾就可以了。所以大概步骤大概是这样的，其他这个一二，其他命令多一个，然后制定功能区把它打开，然后呢开发人员就会出现了。那你想说老师，那为什么不干脆他就把开发人员直接打开给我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其实你看到上面这开发人四个字，你大概就了解它，有点像是你要打开一个未知的领域，而且这个领域的 level 相对是比较高的，也就是一般人不会去开启它。那如果你要开启它的话，那你就不是一般人了。OK 哈，所以你们在打开之后，你就慢慢要感觉到你就是跟一般使用 Excel 的人是不一样的。level 是不同的哦 ，OK 哈，哦，有差异啦，好，哦，所以顾名思义啦，也就是说你打开之后的话，你就要成为一个开发人员的 ，OK 哈，哦，那其实开发人员跟一般的使用者有什么差异呢？好，哦，你们可以思考一下，
好、哦，一般人，所以为什么有的人薪资就是一般的薪水，有的人就是说会薪水比较高，哦，那就是有一个落差哦，你们可以去思考这个问题，哦，那通常哦，什么人薪水会是最高的？哦，你们可以思考为什么他拿的薪水会比人家多 ？OK， 不过我大概归纳出其实我的心得，我觉得你会的东西，别人都不会，大概市场上。就业上也找不到别人可以取代你的话，那对方就要付更高薪水给你。那如果你会的东西大家都会的话，那当然相对了，老板会说，哎，你不要做没关系，我找另外一个，很容易。为什么现在大学生贬值？因为大学生太多了，你不会啊，没关系，换一个。好、哦，那如果稍微资深一点点的话，哎，他完全专业技能跟大学生差不多，没关系，把他 fire 掉，再换一批。新的大学生就好了，因为大学生比较好管控嘛，因为刚开始进社会什么都不知道，反正压榨他，他也不敢反抗，对哈、哦，那就来一些新的就好了，那、啊、薪水也很低嘛，哦，大概会是这样。那当然，如果你会的东西是别人都不会的话，你可以谈的价码就不一样了，哦，这个是我深深的体验的、啊，哦，所以我想说，哎，我要拿更高薪水怎么办？我就多努力一些吧，哦，反正我什么都会的话，那以后就是变成。别人来找我了，你们什么都不会的话，就变成人求事，就你要去找工作。但如果你什么都会了，你的专业技能也都是别人不会的话，那变成就是事求人了，哦，是工作来找你的，哦，这个感触，我想你们如果哪一天就会知道，因为我这个感觉我慢慢我知道了，会发现说我现在工作哈、哦，都不是我自己去求来的。都是人家来找我的 ，OK 哈、哦，但很多了哈、哦，这个之后有机会再跟各位分享，想想看，哎，对，但前提可能你要做很多事情，那为什么可以这样子？哦 ，OK， 好，第一个哦，就是先把这个开发员打勾，按确定。第二步的话呢，请你用录制剧集。那录的话特别注意啊、哦，一样要彩排。什么叫彩排？就是说你要把几个动作记录下来之前。你就要先彩排过，比如说彩排什么？一，我假设我要做第一个动作，游标放这边，对不对哈？然后呢，输入公式的话，所以输入游标上面点一下，打勾，然后向下填满，所以有三个动作哦，哈，三个动作，一，游标先放外面，你不要直接放这里，放这里是错误的哦，一定要放这个储存格以外，因为你这样才会记录下来，点一下哈，一，游标点击。这个一是储存，二的话呢，上面的公式不要删掉，直接打勾，它就输入进去。三这边快点两下，三个动作哦，那就产生什么手机的串接的这个按钮的动作了。第二个的话就是什么三清楚的话就以游标放回一点这边一下。那选取下面的话呢，建议不要这样选，因为这样选会固定。不固，如果你要向下追踪，就 Ctrl Shift 向下，哦，可能要记一下这个快速键哦。Ctrl Shift 按住啊，再按向下，它就向下帮你选起来，然后 Delete， 好，这样的话就可以把，也是三个动作嘛哈，那再来的话就录制了。录制的话呢，我们就是因为我这边原来已经有了，我先把这边先删掉好了，啊，比如说我重新录制好了哈，这边 Delete 掉，好，空了 ，OK， 然后再重来过。第一步的话，所以我真的要正式来啊，一。按下彩排过之后我就把名称打上去，按确定，然后我就开始一游标放，哎，不对 ，NG 了，公式不见了，上面没有啊，打勾就没有，所以停止哦，刚刚就 NG 了，那 NG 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你可以哈、哦，再把公式先放过来，有公式，我 Ctrl Z 一下，我刚刚是不是哦 ，Ctrl Z， 好，把它 Ctrl Z 恢复，好、哦，所以 NG 没关系，重来，那重来的话就是再一次录制啊嘛，名称再。输入按确定就开始了、啊、那不过因为刚刚有录制过，我们应该盖过去啊，取代四，好，那就一游标放这边，二的话呢打个勾，三向下填满，好，那就停止录制了，第一个就 OK 了，第二个的话是清除，所以在录制，那名称的话呢叫什么？手机清除好了，这边改成清除，好，那这样的话呢按确定。哦，一游标放这边，二 Ctrl Shift 向下，三 Delete， OK， 好，三个动作哦，所以三三都一样哦。好，那停止录制，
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什么？要执行它怎么执行？你可以录制的左边这边有个聚集哈，你刚刚录制就在这里，那怎么执行？按下这个执行就可以，有没有？手机串接哦，执行，哎，它就出来了。那手机清除，执行，也就清除了。但你想说，老师这样很不方便呢，可不可以方便一点？旁边放两个按钮最好了，请记得哦，在这边插入有没有？这边有个按钮哦。 这个哦，就这个，好、哦，拿这个去把聚集的东西放过来的意思 ，OK， 那怎么做？一点击它，二的话拖拉，向右下哈、哦，放开，它会问你说，哎，你这个聚集啊是要指定啊这个按钮，你点一下的时候你要指定到哪一个聚集啊，或者指定到它，那并且把这个名称复制一下，啊、哦，为什么要复制？你按确定就知道了，因为它叫按钮一，那我可以怎么样？ 把这个名称哈、哦，把刚刚的复制贴过来就好了，一个嘛哈、哦，哎按一下，哎有了，然后再一个，所以再一个同样的动作哈、哦，把它再拖拉，哦，然后手机清除，把这边复制一下，再把这个名称给变更，这样子就大功告成了哦，有没有？哎，两个就可以这样按，啊，它又感觉还蛮好的哈、哦，每天你就按按钮 ，OK 哈、哦。 然后，所以哦，重点回顾一，把这个开发人员打勾打开哦，在这里其他命令哦，这边打勾二的话呢，利用先彩排完之后录制，叫手机串接哦，手机清除哦，三个动作，然后分别录制完，再利用这个地方做按钮，那画面再还给各位试一下哈、哦。所以录制聚集部分呢，请各位试试看，其实并不是很困难哈、哦，但是很好用哦。